庄子，心静的力量，静以修身，稳行致远。在庄子在右篇中记载着这样一则意味深长的故事。皇帝做了19年天子后，心中满是迷茫困惑，于是慕名前去拜访道家的知名人物广成子。他恭敬地向广成子请教，听闻您已领悟至道，那么究竟要怎样修身，才能获得长久的安宁与福寿呢？广成子缓缓回答道，那些领悟了至道的人，对外界视而不见，听而不闻，如此方能保持精神的超脱，摒弃外界纷繁的干扰，坚守内心的平静，这才是通向长寿的不二法门。人生在世，前行的道路常常被迷雾所笼罩，风雨也总是接踵而至。然而，真正的智者从不会因外界事物的变幻而劳神费心，以静制动，用不变来应对万变。这不仅是一种超凡的智慧，更是一种强大的内在力量。心若宁静，则精神安定。庄子达生中有个佝偻成条的故事。当年孔子周游列国途经楚国时，看到一位驼背老人在树下占禅，他出手极其精准，一占一个准。孔子十分好奇，便上前询问其中的诀窍。老人微笑着回答说，刚开始的时候，我在竹竿顶端粘2个泥丸，练习让泥丸不掉落，之后慢慢增加到3个、5个，时间久了，手法就越来越稳。如今我占禅的时候，内心平静如水，绝不会因外界事物而分心，即使天地广阔，万物繁多，我眼中也只有禅的翅膀。孔子听后赞叹不已，感慨道，用智不分，乃凝于神。说的正是这位驼背老人啊。倘若一个人能够保持内心平静，全身心专注于一件事，又有什么能够干扰到他呢？但在这个物欲横流的世界里，我们的心神很容易被外界左右，过度在意得失，过分顾虑成败，太过纠结取舍。于是在熙熙攘攘的焦虑中，我们变得愈发不知所措。书画家袁茂林曾凭借精湛的书画技艺声名远扬，在盛名之下，邀请他参加展览的人络绎不绝，出重金求画的人也数不胜数。扑面而来的名利让他内心变得浮躁，心思完全被世俗的繁华所牵绊。然而，当画画的初心不再纯粹，他的灵感逐渐枯竭，创作也变得困难重重，最后甚至到了无法下笔的地步。无奈之下，袁茂林选择闭门谢客，独自一人前往深山老林清修。没了外界的干扰，他的内心重新恢复清静，每日在山水间穿梭，与自然相伴，精神也得到了极大的滋养。他终于又能心平气和地坐在桌前，将从山间捕捉到的灵感一笔一画地呈现在画卷上。在潜心修炼中，他的画技日益精湛，最终成为一代书画大师。庄子外篇中提到，水静犹明，而况精神，当水静止时，才能清晰地映照出万物的模样。人的精神也是如此，只有在宁静之中，才会变得清澈明朗。境界越高的人，往往越明白在宁静中修行的重要性，给内心留一份清静，安顿好自己的灵魂，不被外界环境束缚，不被当下困境困扰，任凭世事如何起伏变化，都能安定从容。心静则会生慧。庄子在耕桑处中说，语态定者，发乎天光。意思是心静安稳镇定的人，自然会散发出智慧的光芒。一个人若总是心浮气躁，就很容易被情绪左右，使头脑陷入混乱。只有静下心来思考，才能拨开眼前的迷雾，洞察事物的本质。大学中讲，静而后能安，安而后能虑，虑而后能得。很多时候，急躁不仅解决不了任何问题，反而会扰乱心智，让事情朝着更糟糕的方向发展。而当你真正平静下来，才能清醒地审视局势，从容地应对困难，转机往往也会随之出现。元丰2年，
苏轼因反对王安石变法，遭到变法派的诬陷而被关进监狱。面对生死未卜的困境，苏轼也曾忧心忡忡，但他很快就静下心来。他明白，一味担忧毫无用处，不如坦然面对，让皇帝看到自己的坦荡磊落。于是在狱中那段日子，苏轼该吃就吃，该睡就睡，神色如常。宋神宗派宦官前去查看，见他鼾声如雷，心中无愧，最终力排众议，赦免了苏轼。清朝3代帝师翁同龢说：每逢大事有静气，不幸今时无古贤。大事当前，人们往往会得失在心，利害相逼，若没有静气支撑，心中难免杂念丛生，找不到破局的办法。真正的智者，遇到事情从不慌乱，稳住心境，直面真相，才能修炼出逢山开路，遇水架桥的本领。遇事不慌乱，处事不惊慌，时刻保持冷静的头脑，才能解决所有问题。心静则事成。庄子还讲过这样一个故事，鲁国曾有个木匠叫子庆，他制作的具，也就是悬挂乐器的木架，工艺精湛，造型精巧，见过的人无不惊叹，其技艺如同鬼斧神工。子庆的名声传到了国君耳中，鲁侯便召见他，想要探寻他成功的秘诀。没想到子庆只说了一个字：静。他说，每次做工之前，自己都会斋戒7天，在这7天里，他排除所有杂念，忘掉功名利禄，让心神完全回归到澄澈的本心。等到此时，再进山挑选木料，具完整的轮廓就会自然而然地浮现在木料之上。他只需专心雕琢，自然没有做不成的道理。古语云：无事时心在腔子里，应事时专一不杂，清明在宫，如日之升。闲暇之时，让心安稳地待在本位。遇到事情时，清除纷繁的念头，抛开心中的牵挂，专心做好眼前每一个步骤。假以时日，一切自然会顺理成章。沈从文刚开始写文章时，屡屡被出版社退稿，但他并未气馁，反而静下心来，慢慢钻研写作方法。那时，他常常在书房一待就是7、8个小时，对每一篇文章都反复斟酌，不厌其烦地打磨。他的文章越写越有灵气，也逐渐得到了文坛的认可。后来创作编程时，沈从文更是潜心静气，反复修改了100多遍。黄永玉曾评价他，有时候感觉表叔像神一样，一个小学水平的人居然这么了不起。正是得益于数十年如一日的静心修炼，沈从文最终成为一代文学大师，在文坛享有崇高声誉。老子说，躁则心浮，静则心定，心定则事圆。每一个圆满的结果背后，都少不了默默的付出。每一次令人瞩目的崛起，都离不开静心力量的支撑。在这漫长的人生旅程中，我们无法预知前方的风雨，但只要能够静下心来，稳步前行，不被外界事物迷惑，不被虚名干扰，即便步伐慢一些，也终能达到自己期望的高度。庄子中说，静则明，明则虚，虚则无为而无不为。一个人若能保持内心的安定，顺应自然规律，就能达到无为而无不为的境界。人活到极致，其实就是拥有一颗平静的心。世间纵然有万般诱惑，只要内心不为所动，就不会迷失本性，任凭世道风云变幻，依然能够安然前行。未来的日子，愿你能坚守内心的精神世界，心中常存一份静气，临危不乱，处变不惊，始终活得洒脱从容。庄子这本书蕴含着无尽的人生智慧与哲理，它能在喧嚣的尘世中为你开辟一片宁静的精神家园。无论是面对生活的困境，还是内心的迷茫，书中的故事与思想都能给你启迪与力量。不妨来我的橱窗读一读这本《庄子》，让千年的智慧照亮你前行的道路。
好，今天的内容就分享到这里，点赞关注逸轩，我们下期见。